杜文泽、曾国祥和袁家民等七日晚为豪情 3D 举行庆功宴。电影上映短短五日已收700万港币。杜文泽坦言希望能破上一次低俗喜剧的3000多万票房目标，5000万，也感谢内地网民特意来支持。票房成绩理想的情况下，杜文泽坦言希望监制古天乐能拿钱出来分红，笑指他一年做善事都过千万，钱对他来说不是什么。至于电影系列第三集，杜文泽直言正在筹备中，更希望能邀请到 AV 女神苍井空加盟。而目前电影公司也在网上举行全民 AV 女优选举，让网民决定下一集谁来加盟。提到老婆田蕊妮是否支持，他就笑言老婆看钱看很重，当然支持，现在他都放弃我了。美美娱乐资讯为您整理报道。